欢迎收听。今天我们桌上摆满了各种线索。有一份 Apple 在2026年2月11日发的紧急公告，还有 Google 威胁分析小组的报告，然后 MacRumors、TechCrunch 这些科技媒体也都做了深度分析。全部都指向同一个目标。对，他们全都指向同一个凶手，一个被标记为 CVE2026-20700的严重漏洞。你可能只是看到手机跳出一个iPhone 26.3的更新通知而已啦，但这背后其实是一场已经在真实世界上演的网络攻防战。没错，而且战况很激烈。所以我们今天的任务就是跟你一起拼凑出完整的案情。这个凶手是怎么闯入号称最安全的 iPhone？ 他的目标是谁？还有最重要的，我们该如何保护自己？好的。好，那我们就直接来调查这个案子的核心。所有的资料都指向这个代号 CVE2026-20700的零时差漏洞，而且问题是出在一个叫做 DYLD 的系统元件里。这个名字听起来就很硬核啊，它到底是什么东西？这个 DYLD 为什么它一出世 Apple 就会这么紧张，搞得像是整个系统的城门被攻破了一样？你用城门来比喻其实非常贴切。DYLD 的全名是动态连接编辑器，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作业系统里一位权力极大的交通总指挥官。交通总指挥官。对，当你点开任何一个 App， 不管是 Line、Instagram 还是游戏，都是由 DYLD 负责去系统的军火库里，把这个 App 运作需要的所有程式库框架全部都找齐、载入、准备好。所以没有它，什么 App 都跑不起来。就是这个意思。所以它的权力才这么大，等于是所有 App 的启动总司令。没错。正因为它的权限这么高，几乎是系统的基础建设，所以一旦它本身出现瑕疵，那个后果就不堪设想。这次的漏洞，专业上我们称为记忆体损毁。简单来说，骇客只要先用其他方法，在你手机的记忆体里取得一个小小的写入权，就可以利用 DYLD 这个缺陷，像是在总指挥官耳边下达错误指令一样。哇，然后让他去执行任意的恶意程式码，这不就是骇客拿到了一把万能钥匙，可以直接在你家来去自如了吗？那系统的所有防护在他面前形同虚设。哇，这听起来真的超级根本性。不过 Apple 的公告里有一句话特别引人注意，他们说注意到有报告称此问题可能已在针对特定个人的极其复杂的攻击中被利用。这里面有2个关键词，已被积极利用和特定个人。对，这代表什么？这跟我们平常听到那种大规模散播的病毒有什么不一样？这就是整个事件最让人毛骨悚然的地方。已被积极利用，或者我们新话叫在野外被利用，意思就是说这不再是实验室里的理论风险了。不是理论上的。不是，而是已经有骇客集团拿着这把万能钥匙去打开了某些人的手机大门。这也是为什么 Apple 必须用最快的速度发布紧急更新。等于是说小偷已经在社区里犯案了，而不是还在纸上研究怎么开锁。完全正确。而且你注意到发现这个漏洞的单位是谁吗？Google 的威胁分析小组。对， Google 的威胁分析小组。这个小组不是在抓一般的网络小混混哦，他们的日常工作就是追踪那些背后有国家支持的骇客组织，还有开发像飞马，也就是 Pegasus 这种顶级间谍软体的商业公司。所以是专门对付大魔王的单位。可以这么说。所以当他们发出警报，再结合 Apple 提到特定个人，整个轮廓就很清楚了。这不是一场无差别的攻击，而是一次精准的狙击。对，目标通常是记者、维权人士、政治人物这类高价值对象，目的就是进行长期隐蔽的监控和资料窃取。听起来这个呆漏洞本身就已经是个王炸了，但资料里还提到它跟2025年12月修补的2个 WebKit 漏洞有关，所以骇客不是只用了一张牌。没错。而是打出了一套组合技。你这个比喻很精准，这就是所谓的攻击链，也是现代高端攻击的标准手法。
这整件事的复杂之处就在这里，你可以想象成一场精心策划的抢案。抢案，他们利用 WebKit， 也就是 Safari 浏览器的核心引擎的漏洞，这个角色相当于开锁匠。他们会寄给你一个看似无害的连结，你一不小心点下去，点下去就开锁匠就在你家的门上钻了一个小洞。也就是说，他获得了初步的记忆体写入权限。等一下，所以我的意思是，我可能只是在 Safari 上点了一个新闻连接，骇客就能一路杀进我手机的核心，拿到最高权限。这中间完全没有任何警告或提示嘛？这也太可怕了吧！这就是零时差攻击最可怕的地方，整个过程对用户来说是完全无感。无感，你点下连结后看到的可能只是一个正常的网页，但背地里开锁匠已经完成了他的工作。接着他们就派出这次的主角，利用 DULD 漏洞为爆破专家透过刚刚钻的小洞对系统的内部防线进行权限提升，直接炸开金库大门，完全控制你的设备。天哪！最后，他们就能够安装持久性的间谍软体，长期潜伏在你的手机里。这整个链条环环相扣，精密的像一部谍报电影。我的天哪！我看了 Apple 这次的安全报告，本来以为重点就是这个 DULD， 结果吓了一跳。除了这个头条漏洞 ，iOS 26.3 竟然还修了超过37个安全问题。对，不止一个。macOS Tahoe 26.3 更是补了超过50个。这感觉不像是在补一个洞，根本是在重建一道墙了。除了 DULD 之外，还有哪些是我们特别需要注意的？这次修补范围广到有点吓人。你看，不只是核心浏览器，连锁定画面、系统服务、沙盒都有问题。哇！这告诉我们，攻击者不再是只找一扇门，他们是在同时测试整座堡垒的所有墙壁、地道和窗户。这反映出 Apple 的系统虽然复杂，但这种复杂性也创造了更多意想不到的攻击点。这可能就是未来几年资安攻防的常态。可以举几个例子吗？这些漏洞如果没被补上，会发生什么事？当然，比如有几个权限提升漏洞，像是 Core Services 里的 CVE 2020-617，它能让一个你从 App Store 下载的普通 App 偷偷拿到跟你一样的最高管理员权限。这等于是让小偷拿到了我家的钥匙。没错，还有一个很生活化的关于锁定画面的资讯泄露，像是 Photos App 的 CVE 2026-20642，在某些情况下，有人就算不知道你的密码，只要能拿到你锁着的 iPhone，他就有可能透过一些特殊操作，绕过锁定画面看到你的相簿。这也太夸张了，锁定画面不就失去意义了吗？对。虽然触发条件可能很苛刻，但漏洞确实存在。另外一个大类是沙盒逃逸。沙盒 iPhone 的一个重要安全机制就是沙盒，每个 App 都被关在自己的小沙箱里，不能乱动别人的东西。但这次修补了 Sandbox 和 libXP 的好几个漏洞，它们就像是能让 App 在沙箱底下挖地道，跑到别的 App 的沙箱里去偷看你的讯息、联络人，这些他本来绝对碰不到的资料。这些漏洞如果被串联起来，威力完全不输给 DYOD 那个攻击链。听你这样一说，这次更新的重要性完全是另一个层级了。面对这种紧急状况， Apple 除了发布更新，他们在策略上是不是也有所调整？我看到 Mac Rumors 的文章提到了一个新功能，叫做背景安全性改进。对，这又是什么？跟以前那个好像用过1-2次就没下文的快速安全回应有什么不一样？这是个很好的问题。这确实显示出 Apple 正在摸索一个更有效的应对策略。你还记得之前 iOS 16推出的快速安全回应 RSR 吗？有印象。它的初衷很好，就是想在2次大版本更新之间快速推送小型的安全补丁，但实际上它很少被使用，而且唯一一次比较广泛的推送还出包了。出包？对，导致一些用户的 Safari 无法正常浏览某些网站，最后 Apple 不得不把它撤回。我记得那次我朋友就是受害者，他的 Safari 好几个小时都连不上特定网站，超级困扰。所以 Apple 这次说可以移除，算是学到教训了吧？可以这么说。新的背景安全性改进就是 RSR 的进化版，
它允许 Apple 针对像 Safari、WebKit 这些风险最高的元件，在背景推送更小、更独立的安全性更新。哦，最大的不同是，它给了你更多选择。你可以设定让它自动安装，实现最及时的保护。但如果你不信任它，也可以关闭自动安装。这些修正档会被打包到下一次，比如 iOS 26.4这种完整的系统更新里一起安装。这是在更新速度和系统稳定性这两个常常互相矛盾的目标之间，试图找到一个新的平衡点。我可以理解这种担心呢。毕竟 Apple 以前也出过包，更新完反而更耗电，或 App 闪退。你叫大家马上更新，但万一更新把我的吃饭工具搞砸了，这个责任谁来负？这确实是个两难。在未知的骇客风险和已知的更新稳定性风险之间，我看 Mac Rumors 的留言区，很多人会选择后者吧。你完全说中了目前用户和资安专家之间的矛盾点。一方面，从资安角度来看，像 Reddit 的讨论串，大家都是一面倒的说 ASAP， 尽快更新。尽快。因为漏洞细节被公开后，会有更多骇客，不只是国家级的，甚至是普通的网络犯罪分子，都会开始研究制作攻击工具。攻击的风险会在短时间内暴增，晚一天更新就多一天的风险。但另一方面，用户的担忧也非常真实。Apple 的策略就是试图化解这个矛盾，这些背景更新是可移除的。可以移除。对，万一你更新后发现某个重要的 App 或网站不相容，你可以手动进设令把它移除，退回上一个状态，等待 Apple 在下个版本中修正。这给了用户一点后悔药的权利。这听起来是个还不错的折中方案。好了，我们从案情分析到凶手的手法，再到警察的应对策略都聊过了。现在来到最关键的部分，对着荧幕前的你，我们该给出什么具体可以马上执行的行动建议？非常直接，也非常明确，立刻更新你所有的 Apple 设备，不要等，就是现在。就是现在。我来帮你整理一下路径和范围。第一，在你的 iPhone 或 iPad 上直接去设定，然后一般，然后软体更新，你就会看到 iOS 16.3或 iPadOS 16.3的更新通知。第二，检查你的所有设备。这次的影响范围非常广，从 iPhone 11和之后的型号，到近几年的 iPad、Mac、Apple Watch、Apple TV， 甚至是 Vision Pro 都需要更新。连 Vision Pro 都有。对。Apple 也很负责任地为那些无法升级到最新系统的旧款设备发布了对应的安全更新，像是 iOS 16.7.5。所以就算你的手机比较旧，也务必检查一下。那如果是公司里的 IT 人员，或者是自己有一些比较进阶的防护需求呢？对于企业用户，应该立刻透过 MDM， 也就是公司用来统一管理所有员工手机和电脑的行动装置管理系统，从后台强制所有设备执行更新策略，不能让员工自己决定要不要更新。要强制。对，同时监控公司网络流量，看有没有异常的连外活动。至于个人防护，除了更新这个最根本的动作之外，你也可以思考一下减少攻击面的原则。减少攻击面。是，比如这次更新里也修补了一个 iPhone 镜像输出功能的 UI 问题。如果你平常根本用不到这个功能，就可以考虑关闭它。你开放的功能越少，骇客可以利用的潜在入口就越少。那么，我们今天抽丝剥茧了这么多，这整个事件到底意味着什么？它不只是一个软体更新，更像是一面镜子，反映出现代网络攻防的现实。骇客的攻击手法越来越像多兵种联合作战。没错。而软体公司则在跟时间赛跑，试图在下一波攻击到来前筑起防线。没错，这场军备竞赛永远不会停止。这也为你带来一个非常值得思考的问题：在一个零时差攻击越来越频繁、越来越快速的世界里，你的选择是什么？你是选择相信自动更新所带来的及时保护，即便要承担那1/1000可能影响系统稳定性的风险？这是一个取舍。还是你坚持手动更新的完全控制权，但代价可能是在漏洞被揭露到你手动更新之间的空窗期，将自己暴露在未知的危险之下？对。